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民众。丁螺，我们这边叫螺丝，不是螺蛳啊，不是广西螺蛳粉，这螺丝丝。吃丁螺有诀窍，首先你要有肺活量，还可以，挺押韵的是吧？如果说小女生吸不动怎么办呢？没有关系，这后面已经是断掉的啊。丁螺做的时候后面就是要掐断的，好吸出来，不然吸不动。然后把后面在后面的地方啊，吸到吸不动，然后呢再把它反过来，在口那地方用力吸一下。好吃不贵，贵的。民众的肺活量有没有惊到大家？求超越！很轻松，分分钟搞定啊！专业吃丁螺20年。很莫名其妙的一个笑点。好了，就是这一下，完事了。祝大家每一天都开开心心，身体健康。我是民众，感谢关注。